我小的时候就喜欢动我父亲的那些木工的一些工具呀。87年学的这个版画之后呢，到90年代的时候很穷啊，那个时候穷则思变，我开始创作这些木质的一些叫产品了，走向市场。木雕的这些作品的文化的符号，它就是来源于版画。那么怀仁这个版画是来源于民间。90年代末的时候，我的这些木雕的产品在全国几乎就打开市场了。这帮农民开始跟我学习木雕，有一技之长，生活上就有了保障，就是地不担无重，还能到这里打工赚1分钱。感到学了这个手艺以后，那就是生活就是大大的提高了。大约3000多吧。对我们农村来说，那太满意了。